下他的秘书室。秘书你好哈。因为我较无了解啦吼，我想要了解讲，咱即马全乡的监视器，伊这个所有的是安怎来进行？即马目前拢是伫迄个县警察局遐，同意由迄个咱的中华电信遐负责。负责。嘿。伊这个费用呢？费用维修的部分，伊若派去通知咱来维修安尼。所以费用是由我们公所承担嘛？对对对，因为那是咱该要做连线，所以咱就放伫伊遐。所以总机器嘛放伫伊遐。嘿。那他现在他的录影呢是24小时录影吗？随时可以调吗？对。目前吼，因为迄个咱的主机有小可歹去，我即摆你甲迄个中华电信遐厂商，因为买一台主机吼，可能费用会很高，然后我哋甲伊商谈讲是不是会分期付款，用分期付款的方式来处理，所以有一部分迄个。伊即摆录影时阵，它是几天循环一次？这个可能我要问那个中华电信。所以还不知道是几天循环一次。现在确实都有在录影吗？有，我们也都有那个厂商以定期去巡视，有去维修管理吗？那夜间的部分，你觉得它录影的那个效果，你有去刚刚去查看，讲伊夜间的录影效果安怎？这个即马较早技术甲即马无共啦吼，可能会有一段的差距。不过，当咱是弄有夜视的，对啦，夜视，但是它的效果吼，有时候它是700英还是720，因为这物件，因为即马拢已经一直去进步嘛。对。等到物件你嘛知，一个月就变改善了。这个我们会尽量想办法更新的。如果有预算的话，或者是有补助款的时候，我们想办法更新。像这我是感觉讲，因为咱听咱顾客是拢。伊直爱讲爱无钱啊吼，咱的财政确实嘛是真困难，拢爱去争取才有，是爱靠业绩去共分才有，再分有无这咱不知影吼。这个是分的。对啦，因为咱的财政真困难，我的重点是讲咱的财政真困难的情形下，咱是不是要去思考袂讲咱这个监视系统，一般咱都是交互警察机关嘛。互伊去管理嘛，对。对，咱敢有捌想过讲要来甲移交出去？这个部分，老实说了哈，他那个已经到达报废的年限了哈。因为咱无几条更新，警察局遐，他也没有经费的，因为他们一整年的经费是20个乡镇在处理，所以这个部分，一毛不挨，因为他就是已经。达到报废的年限，他们要处理也是很困难，因为有跟他们谈过的。有跟他们谈过。对。那他们不要。可是他们可以拒绝吗？他们有拒绝的权利。当然可以啊。怎么说？因为那个东西不是他们的啦。你给好了，他当然可以拒绝你。你要给人家，他当然可以拒绝啊。除非是他们的补助款给我，他们处理这样子，我就觉得说很匪夷所思的部分就是安尼吼。我看其他邻近乡镇，因为这个物件监视系统一般，因为警察在办案嘛，那他们也是24小时全年无休的。像一般这个物件，咱是放在警察机关是一个最适当的地方。是啊，那当初咱这个物件，咱拿来当公所，为什么？那时候是什么样的一个机缘，还是什么样的情形？为什么会想说要由我们云内乡公所自行去负担这个物件？这个是他们当时的这个政策啊。即马是谁的政策？那个整个县政府的他的一个政策，他是补助给乡公所啊。那现在他们的政策有变了，就说所有的监视系统他们都回到自己的。那个县政府他们自己办，那县政府自己办的话是由县警察局他们自己处理。因为这可能我年纪较济啦可能要讲一下，因为这较早的了解就是讲较早这个物件，上早期
咱台湾设这个监视系统的时阵，这个物件是放伫船长因兜啊。这个我就不清楚了。这你会使去查，拢袂要紧。这较早期的物件，因为早期刚有守望相助的时候，是由台中潭子为台湾第一个地方在办这个守望相助。办这个守望相助的时阵，就是较早期这个物件拢放伫船长因兜，还是讲李长因兜。啊，就是方便民众啊，是讲要创啥要去找船长，你就这是最方便的嘛，最便民的。但是发展到现在时阵，因为咱的财政就遮困难啊，这个物件当初咱坚持要设立咱拿来乡公所，由我们拿来乡公所去负担它的这些监视。你在交换系统，甲也帮了有也所谓全乡的监视系统，基本上是让咱去负责。对，他不是说我们坚持拿来我们自己办啊，而是说。他当时是他的政策是补助各乡镇的金额啊，由各乡镇自己去办理啊，因为有很多各乡镇办理的情形不是很好啦，因为他那个都需要很专业的人士在处理，所以那个警察本身他们就有很好的人才在处理，所以到最后才回归到警察局本身他们自己办理。所以现在如果我们要申请那个监视器的话，就是要跟警察局那边去申请。但是这个部分咱是不是要努力？这个物件是要营销也交通队甲警察单位，因为我知影，因为这案嘛吼，好像我有耳闻啊，唔知真的啊假的，好像有司法介入，他好像有因为这一案，那今妈还在，有人也因为这一案还在有，这个物件，因为秘书你嘛做真久啊，哎呀。那像这类物件，这是严格上来讲，这是一个烫手山芋啦。没有这个跟那个司法上，你跟我买口到那个警察局，管理甲司法的问题，应该不应该同时来对两个问题啊？我意思的时候，第一咱无钱，第一这个物件有很严重的瑕疵嘛。那么为什么咱无朝这个努力的方向去打？你讲转校出去，立马是爱噶。所谓的瑕疵是什么瑕疵？你不知道吗？你讲唔知啊？我唔知啊，现在请明示。你高你啊嘞？你讲唔知啊？这我也是耳闻啊。不是啊，你有什么样的瑕疵？会使跟我请教。你这边安怎讲？我听讲张耀仁先生他早是咱秘书室的嘛。秘书你敢唔捌？我知啊，因为按你说的部分是司法的问题嘛，我说司法的问题应该跟管理的跟那个机器本身应该分开来谈。它是应该分开来谈，所以你说的但是这个也无法切割。你要切割，你也没有办法完全切割。我是说你的问题应该分两个层次来讲，一个层次是技术方面，一个是那个机器本身的问题，另外一个是司法的问题。那个司法的问题本身，司法已经有判决了，所以这个部分我探讨嘛，我迄个意思。对，所以我就是在跟你讲，你要做切割，但是你也没有办法完全做切割。这个物件既然是烫手，切割啊，我是讲这个物件。其实我也很有种怀疑你们为什么一直他们真正这内底理顺加后，咱也被走，不是也被走，但真正这内底有什么咱无了解的部分？代表我想你应该把这个问题主观化了哈。我们没有，我是也被走，因为当初所有公所的人嘛，拢无人被走，因为大家都对这个问题不是很清楚，对机器本身也不是很了解，所以无人被走，无人被走的情况下。所以才由，因为他那个补助款有期限，如果你没有用的话，就会被收回。所以那个派出所也一直来，那个所长一直来找我谈，所以到最后才是由我们秘书室这边来办理。那个情形是安尼，不是我们免费走。如果说我们今天不做也可以啊，就把补助款归还给县政府啊。可是如果不做的话，对林内也是一个损失啊。做了它的效果在哪里？做的它的效果就是所有的重要路口都可以监视。它的效果在哪里？目前它的效果，那个可能要问警察局本身，因为他们是他们在做监控的。其实这个整个交换系统，它就是真的监视交换系统，它真的有很大的问题啦，整个过程也有很大的问题啦。你现在跟我讲说机器的部分维修是一个问题，司法的东西是一个问题。这个3岁小孩子的是啊，但是我要跟你讲的是，你这个物件该爱移高处理，就是爱移高处理啊。你把这个烫手山芋，你袂使讲可能较早时安尼，即马就要安尼。我嘛这嘛袂使安尼。代表报告对吼。
你现在要移交比当不爱，为什么？因为它已经到了报废的年限了。啊，你到了报废的年限，谁要去比较好的解决办法？你袂使讲伊无爱，咱嘛是变小白老的呀。我们只好因为为了要那个中央路口有监视的效果，所以咱嘛是变那个医生来维修啊。所以我们每年都有在请专人在巡视派去，还是中华电信那广播地里。可能说我们哪里坏掉了，我们就可以去做维修。去做维修嘛，但是咱的灾所以维修本身没有问题啊。维修没有问题嘛。但是我嘛捌听人讲，捌有人车祸要去调迄监视器，结果内底发现红包弹根本没在录影，这真有其事吗？那真正有这件代志？应该不是啦，你那个我有听过啦，事实上没有啦。事实上没有。对，我也问过警察派出所了啦，那个事实上没有了。只是传言吗？对。希望是这样的，因为这个物件你就知道它报废年限就快到了，我们公所实在承担不了安内物件，搁继续留伫咱的公所，由我们在负担这样子的费用，真正咱嘛负担袂起啦，对吧？吼。咱头拄仔咱的规行长就讲啊，咱迄个连外道路迄个部分，中水局迄条道路，那个湖山水库迄条道路，伊就会去想啊，这个路顶若修起来，还是讲伊迄个道路路权的问题，若接管起来，可能它要连同它旁边的水沟遐，伊拢要接管嘛。这个是足奇怪，咱这当初嘛是安尼啊。那这监视系统干不是安尼？你接管的时候，你就要想到后面裁员的问题嘛。这个不是接管的问题啊，干不是安尼？代表我想这个不是接管的问题，而是说他的补助款给我们来施作，那我们的机器都会放在警察局那边，因为这个部分是要给警察局那边用的。好，那所以这个这不是接管的问题，它是补助款。对，伊补助款的问题当初因为咱公所嘛，常常有迄个案件，因为时间过，还是讲伊认为讲后壁搁接管落的时阵，这个物件伊补助款咱若做的时阵，后面会延伸更大的问题。我们也不一定硬要做啊，敢不是安尼？既然今嘛做了，不要紧，也是为了全乡的安全问题嘛。这个物件你要去想办法去克服啊。好。你这边有没有什么方案可以建议的吗？基本上我们每一年都会编有维修的费用。我知啊，因为费用是变遮济，我是讲可怜，咱就去补钱啊。一整年才20几万。才20几万。还好。其实有当时我们要讨一个路，要铺设柏油，还是要做成2、3千块，像昨我有听这个两位代表咧讲，那一个3千块伊就拢要家己开啊呢，这20几万这不是一笔小数目呢。以咱拿来乡来讲啦，咱真正无钱。所以你看，代表他都连3千块他都自掏腰包了，更何况是20几万。20几万他不一定会用到20几万，因为他有派给咱家有可以维修改只有在那个台风期间或者是好大雨的时候，那个监视器才它容易坏掉。所以说20几万不一定是全部都会用得到。那那是不是我们何时编列？以过去的年度，咱何时实际上排偌济，咱就编列偌济。基本上。你会使有春秋，你嘛会使换所比，但是莫甲浮编嘛。代表你嘛捌伫公所做过迄个临时的人，你应该知嘛，我们都有控管嘛。所以你甲个何时编那个控管，那个部分可能就会有问题。控管的部分有问题，那这样。你也要用的时阵，就会有出了很大问题。你到时候如果说你要云支或什么，因为其他费用就没办法再云支了。你当初是要安怎？派去遐你是要安怎去处理？那个可能一个台风来，可能会弄坏掉好几只啊。这个问题你觉得应该怎么处理？我们还是会编列。核实编列嘛，好不好？尽量核实编列嘛。好，尽量。因为这个物件，浮编本来就是对，本来就是犯法的，绝对无迄个讲较早就是安尼编，即马安尼编是无代志。我代表哈，你我会讲说你应该问啦，这个应该不是浮编啦，而且你在财政上也带过，这个我们有控管3成的预算，所以说如果说浮编的话，到时候如果出了问题，整个监视系统没办法运作的话，那这个反而又会怪公所了。怪公所。对啊，
啊，怎么没有？啊，所以你安尼讲的意思就是讲，这条值只能增加不能减少哦，我一直都没有增加。嘿，这笔钱我一直都没有。所以这条值就是一定要编固定这样子的金额。我们会考量。啊，你编这样子的金额，你确定你也保证这样子的话，我们乡内的监视系统就都完全没有问题了，对吧？就这样的确定跟保证是没有意义的。你刚刚讲的，因为这个受天灾嘛，这个是天灾天候的影响嘛，还有一些人为的因素啊，为了要它破坏啊，是安怎？我怎么可以跟你保证这样的一个东西？那你认为要增加还是要减少？还是你维持这样子，你就觉得已经足够你一年度整年使用？维持这样子大概就可以了。如果若需要增加，你嘛爱讲的。好。对无？好。啊，若如果咱无排较济，是不是咱就卖变较济啊？因为咱的财政就遮困难。会考虑。咱是不是？好，谢谢。主席不好意思，代表同仁，我待会再多占用一寡时间。我想请那个主计室主任。主任，辛苦你了。这我是想讲吼，因为昨我嘛知影讲你真困难啊，你嘛甲大家报告你的困难。所以说在这个编列这个预算的时候，有时候也不得不去虚列一些预算，为了要求平衡这些嘛但是我现在是说我想要保护你跟提醒你，就是讲咱这个物件过去是安尼，无代表咱即马安尼无代志。因为公务人员是你的提我，做官的人是讲3年官4年满，伊路上就无一定有代志啊嘛。这无针对任何人，只是我要来讲，我们公务人员要把我们公务人员的尊严跟精神找回来。在这边我是不是可以请主计室主任，咱你未来在编列这个预算的时阵有一些不经济，还是讲绩效不好的物件，这个活动若要办理的时阵，是不是咱就要去思考这个物件，敢真正搁要编较济的钱？当然，我们在编预算的时候都会审核，都会有预算审核这个。因为它有一些真的是很不经济，然后绩效也彰显不彰的所在的活动的时阵，有当开遐济钱，真正讲的像代表头拄仔讲的人比遐较济。但是这不是针对这个值班节，因为我发现那个星光歌唱大道比赛，迄嘛是安尼嘛，今嘛是变讲我拜托人来比赛，办活动不是不好。但是他如果他的绩效不彰的时候，咱办这个活动，我们是不是可以想办法帮这个活动我们换一个什么样的方式来办？因为很多开遐济钱，你内底真的没有效果，他抢迄个就贵的，有时候人无也快拜托你来抢，甚至还要拜托人家来摆摊位，免费让人家摆，甚至补助他摊位，你一天来摆，我给你多少钱？这个已经背道而驰，跟我们当初要办这个活动的原意已经不一样了。所以我是想讲，主任咱伫办理这个预算的时阵，在未来在编列这个预算的时阵，咱莫搁安尼啊，因为咱真正袂当知法犯法，咱袂使讲都过去都无查到就安尼。其实较早管监护他也曾经这个预算他没有平衡啊，伊嘛是安尼编出去啊，因为真正伊就无法度平衡，你要怎么去要求他做平衡呢？你硬要平衡，他就是作假嘛，作假就一定犯法。咱莫安尼，咱公务人员。咱要领退休金的，咱爱安全的。跟代表报告这个财政的问题是几乎是全县的问题是很多公所都是这个样子那我们因为我们也是很困难，我们有参照这个县政府的做法来做这样子的调整。但是咱买人，较早过去人安怎方法，我是感觉讲，其实社会上歹人真多啦。但是歹人真济，他不一定都会接受法律的制裁，但不代表他没有办法。万不若抓到，无抓到是算伊好运，若抓到，抓到要安怎？谁要去承受？这个部分，这个物件，嘿啊，我是为了保护你啊，因为我知影你真认真，因为常常我拢去公所的时阵，我看你都严守在你的位置上，埋头苦干，这个我都亲眼看到，所以我是真的为了保护你。因为这是我们公务人员的精神，也是我们的尊严，一定要谨守这一条分际。谢谢，谢谢。